这小雨下的，哎呀，爽！出完摊儿哈，早上9点多钟就开下。今天小雨下正好的啊！我跟我哥俩啊，今天烤肉吃啊。下午就啥也不能干了，他车停那儿了，他这小大车、小货车装多，我这装少啊。完了呢，这在这个哪儿呢？民政局婚姻登记处哈，这关门的地方就在这儿啊，兄弟们啊！今天呢，咱们把小肉烤上啊，好长时间了也没有犒劳自己了啊！来搭帐篷，开始，有不？不对了，哎，对，这样正好，这消息好，这消息，哎你不是你，哎一拧，好嘞，拿下来要，哎呦我操，拿下来，对，上面那格呢？上面那个，对。咱们这玩意儿，咱们这正好下雨天干的活，下雨天烤肉吃啊，闲的，好天不行，好天得挣钱，是不是？对，好天挣钱，该吃该喝，遇事别往心里搁，干！那咱这玩意儿，小车一开，吃喝都不犯愁，来了。加长的，把拓展的咱们拓展空间。拓展到这儿啊，记上不？不记。打工也没这么牛逼，是不是？够喝够挣钱啊！哎，这杆不能高点整啊，低的。高点整啊，高整的有。正好，行，挺好。哎，这小干过呀，这是。这小花肉挺好。是纯的梅花肉。对啊，今天啊，兄弟们看，小梅花肉啊，今天几斤啊？2斤多。2斤多，我了够大吃的。吃不了多吃。我吃1斤，你吃我吃半斤，你吃1斤半。行了，吃不了。啊行，我吃不了。今天还卖个锅去，把那家锅卖。纯教去啥都管。上期来买我锅了，没卖给他，这期又来卖给你一个吧。你这刀比不快呀，大手指头嘎不下来呀！啊？大手指头嘎不快呀！来，这块啊，这个啊，把手指离远点，嘎上手指头就下来了。啊，就这么牛！你离远点啊，这样行。哎，离远点，把那手离远点。快刀不嘎手，就不快刀才嘎手。那玩意儿是揪出来的，你不是弄玩的。叶不要了？叶吧，你先扔那，完了叶也可以蘸酱吃，但是你它单独的，是不是？单独的不有钱。我这个帅，这回一成了，人吃土欢天喜地，我这人叫回来去。这个是吧？小磕唠没毛病，硬了硬。哎呦，是吧？哎呦，这样活你干硬不硬？圆葱块往里一塞，咔咔的就给它搅成浆啊，就用这个汁儿。刚刚把姜干下去了，然后把这个圆葱挤成浆，哎，拌肉里。干出这一盆去。这饮料吧，这个是啊，高配的银参酒。高配，哎，硬了，活硬了。哎，高配的银参酒完了。哎呦我去，这俩不是滋的，哎呀好呀，哎，色香味儿啊，这巨全啊。哎，掉了，你别整那啥嘛，你看看，掉没事，掉扔里边，一烤这。哇，新呀哈，多大了吧？多大？一把就够咱俩吃一壶的啊！这点扔去，咱火硬了，知道吧？你搁多少没事，把盖一周，一盖一焖。你看熟不熟啊？这对，
我大了嘛，3点多钟，雨呀才能停。那样式儿的夜市就基本上就完蛋了，天气也冷。今天就烤肉吃啊，这是跟我哥们俩啊一起卖货的哥们啊，来，多好啊，是吧？今天犒劳自己，哎。这又不吃涮，这点简单，来。